为临时停出新生儿的100万账户的加码，自己的加码。我是高雄人，那我这边就是有帮你搭了很多票，就是无论是一些老店的店家，然后或者是我的家人，我都有去拉票。对，希望你能够就是成功的当上2020的总统。你的长辈你拉票有成功吗？有。那、啊、你怎么说服他们的？花蛮长的时间。我问你，问题是他每天看那个电视，从一直每天看电视，你知道一曝丝啊，你跟他讲一下，可是他晚上，除非你把你家的电视卖掉，啊、不然他每天看哪有什么？你怎么厌恶？已经把有线电视停掉了，因为有线电视已经不看了，是？直接把它停掉，不付钱。不付钱了、哦，难怪你有办法说服这73%的人太离谱了，让我们义无反顾定一次，看对的新闻，选对的频道，让汇流成为你的靠山。那你花了多久说服你的家人呢、啊？我好好奇哦。大概1个多月的时间。1个多月，我跟你讲，我有听过最有效的方法。他说：“你要是投给柯文哲，我今年就结婚。”然后还有说：“啊，我今天真的我在照相。”哦，这个好哎、欸，这个真的很好。有啊，今天照相，他说我跟我爸爸讲说，如果阿北当选总统。他就多生一个，就是说他爸妈听了这个以后，不是欣然同意，终于同意了吗？我已经想好一个政策，你知道吗 ？OK， 说你说，就是一出生，你知道、我就给他开一个电子账户，里面有100万台币，那我限定他可以使用的项目。这意思就是说，0到6岁国家养，我就是可以付幼稚园的钱呢、啊，或是那公托的、啊，或是就是说。托婴托幼的钱啊，什么可以放在里面？我都想好了，我算过，你知道吗？其实没有多少钱，因为我们一年出生13万嘛，一个100万才多少，130,000多亿而已，还应付得了，因为大概现在补助就已经到60几万，所以差没有差多少。这个好处是什么？你知道，兼顾市场原则。对，就是说我你一出生我就小孩子给你100万，那、啊、你100万可以用，但是我管制你可以用的项目。那个是我们以前讨论过的，就是这样的。我们目前哦，就是我们台湾一个很大问题，我们的社会福利制度啊，每个县市都不一样，包括所以老实讲，这也是很奇怪的。小孩子叫小孩子，难道他出生在台东，跟他出生在台北，那、啊、他的社会福利就不一样了？所以我倒觉得这个终究要有一次整合，而且这个会陷入让每个县市财政混乱。为什么呢？他就是没有统一的标准，大家就一直加嘛，一直加嘛，有的加那个，有的加那个。可是时间一段时间以后，其他县市会说，隔壁的县市福利比较多，他就被扩大上来，后来整个财政就乱掉了。其实应该我们关于台湾的社会福利政策，应该是要每个县市统一的。我是主张这样干的，但是那个一样嘛，政治的核心是执行力嘛，你不是随便讲一讲，你应该要精确计算。这个我们有，这个是这样的哦。如果我们有执政，才去精确去再去想说这政策怎么做。现在只是有讨论过了，